大夫，干啥呢？这也太不巧。今天不那啥吗？我给他冲杯糖水，千万别说啊。这啊，来来来来，我接着牛排，咱俩一人一个。这不下点本钱可不行了，弄不好得被他姐俩胖揍。妹夫这智商，饿不舍也不一定能成。大姐，干一下。哎，快接住啊！都没点眼力劲儿啊！这不是没看见吗？来来来，这边辛苦了，再喝一杯。刚才厨房喝过了，一会儿再喝。不喝就不喝吧，反正早晚是你的。趁这功夫，我先吃饱。吓我一跳！他是魔杖兽吗？你这媳妇做的就是好吃。烂邹直舍，别跟我搞甜言蜜语这一套，我又不是凯凯爷。慢点。加个青菜还不让了，没必要这么抠门吧。好不容易整顿肉，可不能被媳妇吃了。喝个水还挑，你看我干嘛？我摔得很明显吗？啊，再一个，听说你找一个这么帅的老公。呸！我可不想睁着眼说瞎话。你咋不给面子呀？我知道你这几天那啥，我特意给你煮的红糖水。来来来，瞧瞧咱这应变能力。通过我这几年的观察，你一说谎啊，这表情都不对，都凉成啥样了。一会儿喝吧，一会儿喝吧。那就再等一会儿吧。妹夫，我这都没有饮料，后面给我拿一瓶去。你自己都不会拿吗？嗯，好吧好吧。哎呀，这老杨果然有问题。打他！正所谓坦白从宽，抗拒从严。姐妹们说，这应不应该从中处理？干嘛呀？啥事？还跟我在这装？啊，媳妇儿，家里还有没了？你上次整那个黄油，真这么好呀？真乖呀！以后一直这样就好了啊！来来来，干一杯！好戏开场了。那感情深，咱俩一口闷。有人没问题啊？别含糊啊！好，干杯啊！干杯，干杯，干杯！啊！还学会钻桌子了，看我怎么耍你！老杨这穷的叮当响，还学别人藏东西，又是他的葫芦娃七兄弟，咱全吃掉看他啥反应。煮的还挺好吃的，难怪老杨天天都要吃。哎呀，媳妇儿多言上当了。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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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胖胖们，吃饭喽！你喊谁胖胖啊？会说话不？媳妇儿咋也扣个盆啊？哟，你在弄的啥呀？是不是又想忽悠我？妹夫，你可千万别看这玩意儿可……姐，你咋啥话不说呢？哦，哼，我可不稀罕，我还是吃我自己的吧。咱那点丹丹都被我吃完了，你就等着饿肚子吧。买这么个大猪蹄，裤兜子都快被我翻烂了，不过这回总算是能吃顿好的了。美味呀。媳妇儿是怎么也想不到她将面对的是什么。来，咱俩吃，吃点。今天说啥我也不抢了，因为好的都在我这里。就是不知道媳妇整的啥玩意儿。看啥看？你想要啊？咱俩换换吧。你这你的，我可不跟你换。
这可真奇怪了，平常胡丹丹可没这么紧张。这说啥也要看一看，主要是为了满足大家的。就知道老杨不老实，得想办法看看他搞什么鬼。哎，老杨，该给我冲一杯玫瑰了。别让我去啊，我去。哟呵，那以后你还想喝吗？想啊，自己买去啊。不给他点颜色，还真以为我是咋这么老实呢？原来这怂憋着坏呢。继续假装吃咱的面，贱娘们，你就可以安心吃我的大烧鸡了。有人，是你咋意思啊？哎呀，我这是啥？哎呦！就这俩小家伙也想忽悠我，等会有你们后悔的。好吧。爸爸妈妈，回来啦！来了。哎呦，宝贝，坐这边。哎，姨父，给你的肉。小小年纪，进不学好，你学会套路我了。看见没？这是你想隐藏的吧？我还是吃我的葫芦蛋吧。你都不怕你长成蛋呀？反正我是不上当。你不上当谁上当？咱们走着瞧。小姨，饭放着，一会儿再吃。咱先吃点鸡爪，我馋了好久了。好嘞，你先吃啊。赶紧忙活起来，这要不让我吃的话，那就太过分了。再来点菜咱腌上啊。哇，这样一吃更香。喂，快尝尝。咋不说啊，让我尝尝呢？看啥看？吃你的蛋吧。老杨这得瑟劲，让人看见就想动手。弄点吃的喝的都藏起来，保得我能给你吃完似的。媳妇也没说不让我吃吧。嗯，没筷子吗？哎呀，这不是没顾上吗？那别吃。打是亲，妈是爱，别吃就是赶紧吃。这都不够我吃的，我服了你个老六。夏姨，一会儿用纸巾啊，才49.9，比摊上划算多了。喜欢吃的姐妹点这里囤呢。叮叮叮！等等等，就是要给小孩吃这个。孩子喜欢吃咋了？你穿没穿？赶紧走。我才不走，我看你们吃骨头呀。夏姨，哦哦，哎，有人。哎呀，宝贝，咱们吃这个。哎呀，这个，